大家早上好，我今天因为上海有一点点灰，天气一灰我就容易心情郁闷，所以我今天想穿一个白色。前两天刷到那个安妮海瑟薇在10年前拍的那部剧，它里面的一个造型就是穿一身白色大衣的时候，我还是觉得很漂亮。大家可以慢慢的见证人通过颜色变温柔的感觉。大家能认得出我这个衣服吗？这个就是我上次跟外婆去吃饭穿的那款的长袖版，它就是很浅很浅的杏色。穿反了，没有穿反，没有穿反吗？这是本来在反了，这就正常了嘛。我今天想穿这个白色，我觉得很美，它真的很漂亮，它真的很漂亮。然后下半身我就穿了一个裙子，是不是很美？你们感觉它很漂亮吗？然后大家问说，那天真的有那么冷吗？是的，最近上海的天气就有一种，今天是10度，明天是25度，它可能比女生的心情还要再让人难以琢磨。所以我挺好奇大家现在的温度大概是什么，因为北方已经开始要穿羽绒服了。你问大家都穿啥？评论区大家是不会回复我这个问题，算了。然后在这个基础上，我就穿白色大衣，我觉得很好看，但是穿白色就有个心理负担，怕脏。所以我每次在穿白色的时候，你知道我上车咋上的吗？但是整个在日常又会觉得还挺美的。然后我看一下我们想用什么，这个走那种比较温柔细的感觉，我也可以搭这个珍珠在上面。周六直播的时候把这个珍珠套上去的时候，大家一直在问我1年前给大家选的东西，这眼光怎么这么好？我觉得在精不在多是在这个点上，在于你买的东西没有很多，但是每一个都感觉特别的精。我没有带小米珠，我觉得我这一身带小米珠有点压不住它的感觉。上火了，这个到了一个特别大的度，对，然后这样就整个人温柔感觉就出来了。戒指我就用这个吧，亮一点就可以了，不用太多。下半身如果我露腿会有点冷，然后我也找不到我当时搭的那个鞋子了，我就想用这一个。虽然长裙加长靴总是会让大家诟病，但是我冬天确实喜欢这么穿。那包包的话，我就想拿这个，因为我觉得颜色就很搭，就这样的感觉。